娱乐一世代，保证你最爱。大家好，我是杨宇腾 You。你现在收听的是大好人吴建汉主持的《娱乐一世代》。Hello，大家好，我是杨宇腾 You。今天是二月十四号情人节。呃，我想要推荐一首歌给大家听，叫《初恋》，有多田的《初恋》。然后应该有看那个 Netflix 去诶你走。 那一部也是叫《错恋》，对，应该有看这一部的人就会知道这一首歌。因为我第一次听到这首歌的时候，就觉得，哎呀，怎么，怎么那么让人这么难过的一首歌？就是加上它的歌词跟旋律，就觉得很心疼。然后不断的这首歌词，嗯，就不断的喊就是 “I need you, I need you”。 对，然后我就想，我初恋的时候会有这么多的感觉吗？对，但是我是觉得透过那部，然后透过这首歌，就觉得嗯，挺浪漫的，就是不好的感觉不代表不好的东西。 哇，刚刚呢，我们听到这首歌真好听，这是在今天情人节，杨宇腾要送给大家的歌。今晚娱乐一世代，欢迎杨宇腾。h e l l o 大家好。我是对，嗯嗯，杨宇 y o u 上，哎，欧伊萨西布利德斯呢？对，有一段时间没见面了。当然了，在之前，我们知道宇藤也去了日本啊、哦、拍摄，嗯、<哼>然后也在日本有有，应该我很想听听你在日本工作的那个经验呢。 工作经验、喔嗯、其实现场那些东西其实跟台湾没有差太多了，嗯、但是因为主要是我可以用日文对啊工作，啊、嗯，所以就是比较没有压力，嗯，對,对对，语言上没有压力。所以你后来发现在台湾比较有压力吗？应该是多多少少会。 被这个东西影响，语言的影响，对对。哎，这样这样听起来就是你实在太适合回日本发展了。呃，不行啊，不行啊，还是要还是要在台湾。我本来也要去参加你的飞米艇，嗯嗯嗯嗯，对啊。我那个时候就想，哎呀，我应该要去这样子。那么那么成功，你觉得呢？嗯，两场飞米艇，对，然后有四场，四场。天哪，你四场飞米艇哎，然后然后有这么。 多大部分都是日本人嘛？对对对，应该是都是都是日本百分之九十。对对对对，都是。因为那个时候日本还不太有观光客可以进去，对对对，所以呢，百分之九十以上都是日本人。所以对你来讲，那个那个那个感觉，其实完全不需要透过另外一个语言的翻译，你就可以直接面对他们这样。对对对，嗯嗯。然后，哎，我去 Fun Meeting，然后我有回来台湾吗？ 没有吗？没有啊，没有。那后来不就拍戏了吗？都在都在都在日本了。嗯，对。哎，你后来就去拍戏啦。嗯嗯嗯嗯，对对啊。你你怎么搞的那个记忆有一点错乱吗？没有，那时候来回太多次。对对对对，呀，好。所以在那个后来你就开始拍戏嘛。嗯。拍戏你有什么特别的啊感受吗？感受，其实一开始进。 做的时候超紧张的，应该是哦。对 <laughs> 對,对，就是因为。 他们就是那个气氛比较严肃嘛嗯，嗯，对，就是有一点哦，害怕了一下。嗯，<對>在台湾拍戏好像那个气氛比较像家庭，對,对对，就大家就是气氛好像比较、嗯、對對對比较没有比较好一点、喔、對,对对对。可是，在日本我不知道，日本剧剧组在拍戏的时候，嗯嗯其实大家都是很很很 k b e 戏这样子嘛。嗯、呃、嗯，有，因为我这次去拍戏有碰到三个导演。 导演，嗯，三个导演，但是大家，但没有到，不会到很严格，嗯，对，但是有一，对，但是他们就是，哎，啊，现在啊，就就是会有一种比较中规中矩，一步一步来的那种概念，这样子，嗯，好，那那所以这个戏后来在日本播出之后，嗯，嗯你你自己你自己看了吗？ 当然，当然都做功课、嗯。嗯，你你你从日剧里面看到自己的感觉，跟之前在台剧看到的自己，你觉得自己有不同吗？那个感觉哦，就是因为在日本的电视剧是，嗯，应该是不容易拿到这个角色。嗯，对啊，我也觉得很不容易，對對對因为台湾<對>呃。 日本还是会看电视的，对啊，对对對,對,對,对。然后就我第一次看自己在日本的电视的时候，觉得、嗯、哦，有一个奇怪的感觉，真的。<對> <laughs> 但是因为在角色里面，你讲的都是日文啊，嗯、你可能比演台剧那个时候可能更、嗯、更顺畅，对对对,對，会吗？是，因为我是说那个感觉就是很。 是很开心的那一种，嗯、對,对对，是有点像回到小时候你在日本的时候對對對看电视就，就哎<對>、欸，可是现在变得是我自己在里面<對>这样，对，然后就是哦开心。 嗯，然后很复杂的感觉，很复杂的感觉。嗯，就是，呃，我觉得在日本的那段时间，可能也回应了，就是之前你在台湾很努力，嗯，你这个努力终于让你有机会回到自己的国家，然后你开始正式的成为日本的演员，嗯，对不对？然后也在日本能够顺利的被大家认识。你看市场非 meeting，嗯，我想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嗯，所以今天邀请杨雨腾来节目，是跟大家共度情。 人节这样，<laughs> 开始害怕了。希望大家会喜欢了啊。OK，嗯。 欢迎继续回到我们今天晚上的娱乐一时代，在今晚的娱乐一时代，为听众朋友在情人节邀请了杨雨腾，嗨，嗨，Hello，大家好，对，那杨雨腾其实啊、呃，在今年也有一首新歌，这样，对，对，啊、呃，嗯、你可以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首作品吗？呃，这一首，呃，这首歌叫中文叫足、嗯哼《足鸡嗯嗯，足鸡<后>对，足鸡嗯嗯嗯，对，然后这首歌主要是我在日本。 就是我在日本待了半年，嗯嗯的时间感受，时间过好快哦，嗯，嗯然后在日本的时候感，因为就是感受了到了很多，就是一些，嗯。 东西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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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啊，因为有很多的东西在心里面，那不见得就是可以很很很明白的用用中文表达这样。就是主要是因为因为我在日本啊，就是其实我待在东京，没有什么认识的朋友哦，对，没有什么对比较熟悉的人，然后就是一直在工作工作工作，然后突然觉得哦哟，好孤单哦。 哦，oh, 真的，对,对，嗯、然后就是一回头看，就是我曾经在努力的东西，嗯、然后看，呃，想着未来就觉得好空虚哦，然后不知道要怎么继续下去，继续下去比较好，嗯哼哼哼但是其实我觉得也已经在想这个东西，就觉得，嗯，怎么说，嗯，也很无奈啦，哦、也很空虚这样子，嗯、但是。 好像这些东西都要必须去面对才可以，嗯、呃，过得更好嘛。对啊，没错。对，嗯、就是这些。好像我讲的很简单这样子，但是这首歌很多就是，呃，编曲啊，还有很很词呀、啊，就是我想了很多很多。其、就、实、是、听起来就是嗯就这样，但是嗯，希望嗯。 大家可以听多次一点，然后去了解了解一下这个歌词，嗯、真的是会有更。 更多更多的东西会听得到嗯，嗯，对足迹啊，哦嗯、所以这首歌可以算是在那个日本的这一段时间，嗯、不管是在拍戏的时候，嗯、还是在啊<對>、呃、你东京的生活，嗯、其实并没有因为你回到日本而感受到就变不孤单了。嗯，其实，在东京的那段时间，也还感觉常常都是很 lonely 这样子。嗯、对，嗯、<哼>所以我觉得你是不是在孤单的时候比较有灵感呢、啊？ 嗯、呃，就是一个人的时候比较会想东西啦。嗯、uh，就是嗯、呃，就是，然后我有感受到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嗯、就是我在东京也，也就是也可以孤独，哎、孤独，然后就是<对>就很像我一开始来到台湾东西的时候的感觉，很像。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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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然后我就觉得我到底是。 哪里人呢、啊 <laughs> <laughs>？但但但但是你你在东京的时候，你走出去，你都没有任何需要思考，你就可以讲很流畅的日文啊。但是你刚来台湾的时候，你一出门，你就哇，糟了，又要讲中文了，哇。 回到今天晚上的娱乐一世代，其实情人节，情人节你有印象比较深刻的的的经验吗？呃，我。 我是比较不会过这样的日子。嗯，你跟我很像，真的吗？嗯，对啊，我并没有特别期待这个日子的啊。但是我们做节目的人都要为大家好好的来把这一个日子过好，这样。嗯，所以没有什么印象中回忆里面的情人节。对，对，还好这样，还好。就可能很小的时候吧，就因为就是日本情人节都会送巧克力。对啊，对啊。对，可能就是因为小学的时候啊，就是不能。 And, uh... 糖果不能带去学校，嗯，但是那个日子就是大家都硬哦，真的啊，还是会收到很多这样，就是偷带偷带，然后就发给大家哦，我就回去想，哎，好，嗯，也蛮可爱的，哎，对啊，原来是这样，就是当我们小朋友的时候，所以日本人小孩子就在过情人节了，嗯，可能对他们来讲，知道今天是分送巧克力的日子这样，嗯，对，哦，但不一定有情人，但就是今天就是要送巧克力，对对对，也蛮可爱的啊，嗯嗯，那那老师是怎么？ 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吗？还是老师会会说各位同学打咩？应该是就比较严格的、這、一、個、真的吗？那送老师啊？嗯，有过吗？<是>不敢，就是日本学校那些规则比较。 比较多的对对,對、嗯、比较严，嗯嗯。其实我在前一阵子也去了东京一趟，嗯,嗯对，在东京的时候，就是我很明显，因为我大概有三年的时间没有去东京了，嗯嗯。然后就觉得东京的变化其实也也算蛮多的，啊、真的、哦，对我自己有感受到，对，<哇>就说其实。 嗯，因为现在的环境啊，就是以前你看像我去 Tower Records，就是有有那么多的发行，嗯，然后现在就是真正发行实体 CD 的，嗯已经就慢慢的越来越少了。然后 Tower Records 不是很多楼嘛，西伯雅，嗯嗯，对，但是有一些他就都拿来做 event 啊，做咖啡啊，然后卖黑胶唱片，就不像以前，就是什么样的音乐它都很多很多这样。 然后以前呢，只要有大牌明星发片，是不是在那个路上都有那个宣传的车子，对不对？那宣传的车子现在全部都是变成是那个牛郎啊！真的，我那我这次去东京的时候吓死了，真的超级多的。对啊，我觉得那是男团吗？不是，那都是牛郎。嗯嗯，对。所以我就想哇，这三年的变化真的很大，因为呃，这三年可以算是实体专辑，嗯啊，在日本也是快速的往下走，因为在日本呢，现在的。 数位平台也都非常的盛行，这样，对啊，所以我就觉得，嗯，好可惜哦、喔。以前，以前那个喜欢日本流行音乐的人呐、啊，啊、到日本都会有那种很强烈的音乐的感受，嗯嗯嗯，嗯嗯嗯对，这是一个文化嘛，就是现在就真的感觉很不一样，嗯嗯，嗯对我我。我 我在那个涩谷看到那个车子的时候，嗯、我就想啊，这什么团都没看过的。嗯、后来仔细看，不是啊，哦、原来 <laughs> OK，哇卡里马西对，好啦，那你在日本的单曲呢？你觉得怎么样？嗯、你在去一趟日本之后，有没有更有想法？嗯，想法，嗯，好，嗯，就是过这段路之，就觉得有，嗯。 比较想开了吧的感觉吧、哦，嗯,嗯，就是就可能之前一直在看下面看下面的东西，但是过完这个日本的经验，就可以稍微抬头看一下，嗯嗯，就比较可以看远一点的东西。你会继续做嘛日本单曲？嗯嗯嗯嗯，对，因为你在做这个单曲的时候，可能那个时候还不太知道自己在、嗯。 日本的歌坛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嗯，嗯但你去了一趟日本，你也唱歌给那些歌迷听了，这样、嗯、你也演了戏，这样，嗯所以你应该会比较有概念了。对，比较有概念。嗯，对，这有这计划吗？ 气化、喔、嗯嗯，还在气化，还在气化、欸，<laughs> 對對對不错啦。其实你有那首《逐机》，我都觉得哇，杨雨腾算是动作快的了。<laughs> 对啊，我都没想到，我一回头你就有一首新歌了，这样。对啊，还是蛮替你开心的。我也期待你接下来继续有一些新的发型。嗯嗯，好不好？嗯嗯嗯嗯、会。 欢迎继续回到我们今晚的娱乐一时代。我有一天一定要跟你约在东京碰面，一定要，要不要？<laughs> 一定要，好不好？我可以更不要脸一点，就我有一天一定要给你请吃饭。可以，你要答应啊！好呀、啊，确定，确定，确定，一定要，一定。你你最近有什么有什么新的那个消息吗？消息，嗯，你有接下来有什么计划吗？呃，二月二十三，嗯，就是啊，就是啊。 先应该要先说，就是有开始卖，开始卖，对，有开始卖那个新的阅历，嗯，日本的，在日本做的，嗯，嗯然后这次就是二月二十三在东京 HMB，然后二十五号在名古大阪 HMB 就开一个已经开售了这样子，我们我会去做活动，嗯嗯，對,对对，嗯，所以我不知道台湾的朋友们。 要不要去？要不要去？等一下，等你你你刚说的时间是什么时候？二月二十三。二月二十三跟二十五，二十五，二三二五。好，等一下，二月二十三号在哪？二三在东京，东京的 H M V 也喜不嗯，是吗？是吗？应该是了，应该是吧？应该是对的啊，对对。然后二月二十五在名古屋，对，嗯，在名古屋的。 HMB，HMB，嗯，好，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嗯、因为现在去日本比较容易了，嗯、对對,對,對,对，大家就可以跟着杨宇啊，就是来看我一下，然后就顺便逛了一下东京對、啊。对啊，对啊，对啊，还不错啊。对,啊對你，你你在东京这段时间有没有你最常去的地方？ 我、哦、其实我什么地方都沒去都没去，都在拍戏样、嗯、没有，就是懒得懒得出门，懒得出门哦，对对，就拍完回家休息，就是没工作就一直睡觉，嗯,嗯，但是我在我家附近的什么居酒屋、什么咖啡厅都逛过了，嗯,嗯，真的很不错，嗯。嗯 所以，所以那个每一次如果有机会再回东京，你一定要去吃的东西是什么？嗯、我有吃到一家意大利餐厅，嗯，超级好吃，真的、啊、超级好吃，<laughs> 可以带你去，好，你说的 <laughs> 那一家是真，真的是。 可以，嗯,嗯，那个我还是会去。是这个这个粉丝大概觉得就是说奇怪，明明今天的节目不是邀请杨宇腾来跟大家共度情人节吗？<laughs> 怎么觉得我们两个现在是有点像在约会这样？<laughs> 好，所以呢，在今天节目的一开始啊，我给杨宇腾一段时间，就是介绍了一首在情人节他想要送给大家的歌。嗯、<哼>那接下来这段时间，从你的歌里面，我要把时间交给你，好,好不好？你。 仔细想一下，嗯，你的作品里面有哪一首歌、嗯、你觉得很适合在今天送给大家？接下来我再把时间交给杨玉腾。好，最后想要送给大家一首歌，钱跟大家稍微跟我的粉丝讲一下，就是感谢的话。<laughs> 就是因为通过这次跨年的演唱会跟呃生日会的时候，就是有看到很多呃从韩国、日本、泰国、马来西亚的，嗯，从各个地区过来的粉丝们，然后就是这也是我第一次呃在活动上看到这么多不同地方的人来看我，嗯。 然后我相信之后就是二月的日本活动，也应该会看到很多各个地区的粉丝们、米果们。嗯，就是看他们的表情，我都会觉得，嗯，很看得出来，真的是期待了很久，就是为了看我一眼的那种眼神。嗯，就是，嗯，我有。 真的有感动到，嗯，然后因为从日本就是这些地方的人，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大概两年不能去海外嘛，嗯，我相信接下来一定会有更多机会，我跑过去就好，你们不用来，<laughs> 对。 更多机会可以跟大家见面这样子，然后我想要给大家听的歌是《虽然是情人》，我相信没人知道这首歌吧？如果知道我，谢谢大家。